外甥快来！这大夏天的太咸了，差一秒就热没了。外甥，你可不能丢下舅舅呀！相比于穷人，有钱人让自己凉凉的方法格外多。比如唐朝宰相杨国忠就利用万物守恒定律给自己弄了座冰山。他还在冰山下搁上凉席，只要来他家串门都能蹭点凉风。你家真凉快呀！哈哈哈，低调低调。可是对于怕热的杨贵妃，想低调也不行，能不能使点劲？我都快热化了。贵妃，我胳膊都抡冒烟了。是啊，再下去我会氧化了。看来我要跟三郎去深山凉店里避暑了。凉店里有水机扇车，能把凉水送到房顶，再流下来循环降温。爱妃，这荔枝合胃口吗？凑合。当然，还有一种极端方法，能让人瞬间凉凉。姓杨的太让我们上火了，你说咋整？爱妃，委屈你了。